起床困难户的话，这里要隆重点出一位朋友，甚至成为了预备生中优秀代表，每个月月度开会必点的一个人，她就是杨雨欣。对，杨雨欣是一个神奇的女人啊，不是女孩。然后呢，她的睡觉时间通常都是。除非特殊情况有外务，或者是外务是不存在的啊。就比如说有课程的时候吧，比如说早上是9点半上课，他基本都会在9点35分到9点40分的时候，在这个区间。上课也阻碍不了我睡觉。对，有一次印象最深刻的是有一次月度开会，然后我们经理姐姐来读，说这个月有什么奖罚什么，就是这样的一个名单。然后杨雨欣荣登4次，就是那个大榜。然后呢，有一次还是旷课，然后哇，那可嗨了去了这钱。请了假，但是姐姐说不算。然后就说为什么？然后那个闹钟没响，太困没起来。然后呢，因为由于已经超过半个小时，要让旷课处理，于是乎基本上就是杨雨欣成为一个平群偶像的原因，大概就是因为都是在这方面钱都被扣没了。但是你是叫不醒的那种吗？对，就是我小时候睡觉嘛，然后门口房塌了，我都不知道。那你一般设几个闹铃？7、8个吧。我的天哪！要不然那个我如果每次负责叫你的话，你可以把你就是原本要扣除的那一钱分一半给我。就是那也挺多的了。你知道吗？就是有一次，我看也是早上上课，我就想着叫一叫他吧。这孩子再扣钱就没了。然后呢，我大概还提前了一些，9点22左右吧，我叫他，我说宝宝要上课啦，起床啦。怎么叫？怎么可能叫得醒？你看上次你的。不是，当时你知道吗？我就听他那声音，好像立马已经清醒。好的，马上就起。然后我就放心的回去，我就开始洗脸刷牙。到27的时候就敲门，宝宝要上课了，快出来！好的，我穿个衣服。然后其实我这时候还在床上躺着呢。然后我就开门，我着急啊，快呀！一刷，然后房间是黑的，完全的黑的，窗帘也不拉，就完全黑的。我说宝宝，一黑。对，就是杨雨欣就是那个独特的躺姿，就是那样子，特别潇洒。但是自从说谁要迟到，然后要点奶茶之后，我就再也没有迟到过了。所以说，谁叫你都没用，真正叫起来的只有这个，是吗？差不多吧。你每天就是把他那个，就是专门拿一摞那个钱，然后呢就放他脸上，然后砸醒他，然后他就能醒来了。拿那个硬币，绝对能醒。硬币完了。拿硬币吧。算了，硬币算了，纸币没有什么，硬币有点狠硬币。好，就是这样，谢谢大家。但是我想澄清一点，就是我也不是那么起床困难户啦，就定个7、8个闹钟，有时候还是可以叫醒我的，真的。